大家好，我是王二哈，今天带来的电影叫做《睡美人的诅咒》。电影围绕着男主派克拉开序幕。我们的男主派克因为心爱的未婚妻的早逝，导致他现在天天躺在家里，变成了颓废男。在一个幽闭的空间待久了，精神自然会发生变化。他开始每天做着同样的噩梦，梦见自己来到一个充满仪式感的祭坛，这里除了荒芜的大地，还有一个身着华丽服饰的睡美人躺在那里，微微翘起嘴角，似乎等待着他的亲吻。作为过来人的二哈明白，别解释，这就是春梦。但诡异的是，每次派克要亲的时候，头都会剧烈的疼痛，而且感觉是如此的真实，并且期间会闪现出一个蒙面怪物，然后派克就会伴着头痛惊醒。于是派克去找心理医生，医生说你就是个死肥宅，在家里待时间久了，时常出去散散心就没事了。之后的一天，派克奇迹般接到了一个电话，电话那头说派克的远房叔叔留下了一笔遗产，是一栋大别墅，需要等着派克去继承。虽然派克从没听过自己有叔叔，但是一栋大别墅砸来，估计没有人会拒绝。很快他便来到了律师事务所，完成了交接。交接后，这里的律师交给派克一封神秘的遗书，遗书上说派克这一脉的男人都会背负着使命，他们需要一刻不间断地镇守着别墅，这也是他从未见过自己叔叔的原因。但是一晃几十年过去了，他的叔叔已经年迈无力，自知无法继续守着别墅，只能把这项使命交给他的侄子派克。但作为现代社会里的小伙子，根本不相信自己所谓叔叔的说辞，决定拿过房子后就放在寄卖所卖了。但是还是觉得诡异的他，这天只身一人来到了别墅，准备看看房子的状况。就在转悠的时候，突然一道人影闪过，吓了男主一跳。原来是房产登记员小金，正在为别墅做房产登记。在小金走后，男主在这个昏暗的别墅睡着了，梦中的他又来到了睡美人的床边。但是这次派克终于亲上了这位美丽动人的公主。睡美人醒后用她的红唇告诉男主，原来他这一脉世代饱受蒙面怪物的残害，而他也被怪物作为祭品封印在这里，唯有在这栋别墅中找到睡美人的真身，将她吻醒，才可以彻底清除血脉里的诅咒。这位烈焰红唇话音刚落，蒙面恶魔又出现了。惊恐的男主从床上醒来，已经是第二天清晨了。一大早，一位房产评估员找上门来，据他所说，这里检测到别墅花园的祭坛下面有着一个挺大的隐藏地下室，你把入口找到，你的房子价格又能提升一大截。这下男主惊到了，难道梦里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很快男主找到了这里，但是由于无法找到入口，男主只能找来金发妹，两人一起展开调查。根据房产调查显示，这里每一任主人都叫派克，并且都是在这栋别墅中独自自杀身亡的。越来越好奇的他们来到别墅的祭坛，在这里他们找到了一本厚厚的笔记本，里面记满了各种扑朔迷离的事物。两人还没来得及看，祭台里突然出现了会动的人偶模型。惊恐的两人带着其中一本笔记逃了出来，正巧碰到了小金的朋友白胡子叔。由于看不懂里面的文字，三人找到了小金的前男友，他们用机器翻译出了书中一小部分的文字。这里记载别墅中的第一任主人威廉派克似乎和恶魔有某种交易，将一名处女献给了恶魔。刚出来几句话，派克就突然想起今天评估员会再次来看房子，怕出意外的派克赶紧赶回别墅，但是为时已晚，评估员已经被别墅中的人偶给杀害了。难过的三人决定要打破魔咒，于是一起闯进了祭坛。在这里，胡子叔在正面吸引蒙面怪物的注意力，而男主偷偷地找到了沉睡的美人，并且献上了吻。就在这位美人睁开眼睛的那一刻，二哈有种不祥的感觉了，看着睡美人狰狞的眼睛，古怪的神情，和以睡梦中不腐的衣服，没有错，你猜对了，这位睡美人才是电影里最大的反派。这个恶魔少女在这里被封印了几千年，每时每刻都没有放弃勾引派克家族的后人来此，因为他们这一脉封印着恶魔的灵魂，只有和他们接触才能唤醒自己，召唤自己的主人。而那个蒙面怪物只不过是被他诅咒的守护者，这位长相丑陋的守护者千百年来都有一颗正义的心，一直坚守着自己的使命，让派克一家远离于此。但现在知道已经晚了，这头美艳的恶魔少女杀死了蒙面怪物，将派克奉上了祭坛。而这时古书中的后半段也翻译了出来，派克一家与恶魔共用肉体，切记不要唤醒恶魔少女，他们会献祭我们的肉体，唤醒真正沉睡的恶魔，带来天启，世界终将毁灭。电影在这恐怖的结局中结束了。
看完之后，二哈感叹了一下，对不起，一开始二哈还以为是狗血剧呢，没想到这部成人版睡美人太赞了，颇有邪恶力量和格林童话的黑暗之感，让人看完之后大呼过瘾，同时也告诉我们，天上掉下来馅饼都是假的，什么中车中房子中彩票重金求子都是骗人的，轻则失财重则伤命啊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到这里了，大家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明天再见。